哎，大叔，快乐是什么？人生最简单的快乐，其实花钱就买得到。先有钱啊，你才买得到快乐。所以啊，你要努力赚钱，才有机会拥有快乐。那我现在就很快乐啦，所以我不用努力工作，我还可以把我的快乐拿去卖钱哎。你的快乐卖不了钱。现在你人生这个阶段的快乐不值钱，所以你的快乐卖不了钱。那什么是幸福啊？幸福啊，就是连续的快乐，简单而又丰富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要一直很快乐，所以就代表你要一直很有钱。这就是我们为什么那么努力工作赚钱的原因，就要带给家人不但有短暂的快乐，而且要连续的幸福感。买卖找大叔，幸福来敲门。